已经持续15个月了，普京的权力丝毫是没有出现削弱。那么更多的分析交给资深记者邱婉柔。俄乌战争持续至今呢，已经15个月了。不过，这有没有可能影响到这俄罗斯总统普京的政权呢？为什么会这样讲呢？是因为呢，这俄罗斯原本预期说呢，他们可以在短期之内呢，把这乌克兰给拿下。没想到这一打呢，是打了超过1年多的时间呢。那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这个德国的联邦情报局长叫做卡尔，他说呢，就他们最近的观察，其实普京的政权还是蛮稳的。即使在俄罗斯入侵乌克兰15个月以后呢，普京的权力呢仍然是没有出现削弱的现象，尽管是有出现一些批评啊，像是不管是武器还是弹药的供应，但是整个政权体系呢并没有发生动摇或是从内部崩溃的，它还是具有远距离长线作战的能力，也就是说呢，这个拉锯战、人海战术呢都还是可能得逞的。那么这个情报局长卡尔呢也被问及说呢，那去年呢你们是什么时候得知说呢这个俄罗斯即将侵略乌克兰？毕竟你是情报局长，应该会有一些线索、一些情报的。他说呢，是在开战的前14天，他们观察到呢，除了战争准备以外呢，不可能有其他解读方式的现象。美国空军评估了乌克兰的士兵可能只需要4个月的训练就能够学会操作 F-16。交给婉柔。这俄乌战争为什么会变成持久战呢？其实有很大的原因，就是呢，西方很多的民主国家呢，是一直不断提供武器给乌克兰呢。像是在最近呢，这乌克兰的空军也是军队呢，他们特别到美国去学习操作怎么来开 F-16 战机的。那么这美国空军就说，他们原本预估呢，这个训练时间呢，原本预期是要2年的，但现在看起来状况不错，只要4个月就可以完成了。那下一步是否美国就会提供 F-16战机给这乌克兰呢？来看到美国的白宫国安顾问苏利文呢，他自己就说了，拜登呢已经很明确的告诉 G7 的领导人呢，会支持提供这个乌克兰 F-16 战机的训练，但是否要直接给予 F-16 战机呢？目前是还在考虑当中的，因为呢这还必须其他盟友的支持，最大的原因就是美国无法提供乌克兰所需的庞大数量。俄罗斯的比尔哥德罗州呢遭到攻击，发动攻击是什么样军队？请教婉柔。就在最近呢，俄罗斯的比尔哥罗德州呢是发生了遇袭事件，很多人指控说呢是不是乌克兰的军队所为呢？但乌克兰政府现在否认，他说这才不是他们做的，到底是谁做的呢？其实现在呢有一个俄罗斯的叛军组织叫做自由俄罗斯军团，他们自己承认了，他们说呢他们是承认他们攻击了比尔哥罗德州。为什么俄罗斯人要自己攻击俄罗斯的土地呢？其实这个称为自由俄罗斯军团的人呢，他们大概组成人数大约有数百人左右，他们是反对侵略乌克兰的志愿者跟逃兵一起组成的。他们说呢，希望可以帮助乌克兰抵抗真正的法西斯分子。那么这个侵略行动呢，现在呢也被俄罗斯自己给击退了。俄罗斯的军方就说，他们已经击退了越过边境的部队，击毙了70多名的乌克兰主义者，而且还摧毁了4辆。装甲车。还想知道更多的新闻内容吗？赶快拿起手机扫描旁边的 QR Code 加入 TVBS 新闻 APP， 更多的即时讯息带你一手掌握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